为你们求平安。亲爱的父神，你的名就是平安王，你是以马内利的主。你说你乐意来到世上，为我们的罪定死。你说你要将我们拯救出来，将那样永远的救恩、永远的生命赏赐给我们。今天我们在这里来了这么多的大哥大姐，他们伸手，他们心中也开口渴求那耶稣。我就奉主耶稣基督的名，你将那样真实的平安跟救恩赏赐下来，赏赐下来。当所有的大哥大姐愿意打开心房来接受耶稣成为他们的救主的时候，每当他们呼求耶稣的时候，你就亲自来彰显你的救恩、你的拯救、你的帮助、你的大能、你的力量，来证实你是又真又活的神。谢谢耶稣，听我们的祷告，奉靠耶稣基督的名。